好，今天过来换一下这个盘子，这个盘子漏了。这个盘子，首先是这个机器漏了，这个机器里面那个condensate drain pan裂了，现在把里面的换一下。同时呢，他可能搞装修的时候，他把这个下面的这个 emergency drain pan 他打了个洞，所以呢要把这个换掉，把里面的也同时换掉。现在先换这个，哇，这个里面全是水，要把这个水首先要去掉。哇，首先把这个水要去掉。哇，我刚才一弄全是油，这是它这个什么？这个机器漏氟利昂了，这有可能漏氟利昂啊，全是油这。大家看一下，哇，这很多油，估计是漏氟利昂。看这油，看。然后呢，我现在打开来看，我这是首先这儿那管子的地方，它给那个什么掉了，给那个裂掉了，看到没有？这水然后就从这儿漏出来，你看，然后下面都已经看，铁锈已经那个什么了，已经锈的已经不行了，看到没有？你看，这个已经发生了好长时间了。OK， 你看，都已经生锈这样子了。然后呢，你看这个里面，这从来没有那个什么，没有管理过。你看这个脏东西 ，look， 哇，看，你看，这都是 mold 在里面长的。现在冬天已经，它就偶尔会用，因为现在是1月份嘛，偶尔这个天气比较热的时候还是用空调的，在这个路易斯安那。所以呢，你看，哈哈，哇 ，OK， 我现在把下面这个盘子先给它换掉，先给它从这儿拿出来给它换掉。OK， 我现在把它换上了，下面这个也换上一个新的。然后我光这里面的水弄了，可能有个3个5加仑，4个5加仑，20加仑的水从这儿。然后呢，这个给它放过去了。那现在呢，把盖子给它放过去，应该就好了。这个太老了，刚才我们一动的时候，这边都掉了，那边也掉了。我等会儿再给它弄一下。OK， 然后这边的话放了一个，这个都给它粘上了。OK， 这个应该没问题了。然后呢，这边给它弄的这个 air。哦，there's one more， 我 put it here。然后这边的话，这边它需要你看，那个都已经 insulation sleeve is not good， so that's not good。See, those are not good. This need to be replaced. Yeah, it's too old. OK， 然后只能这样做。然后你看这儿，no, that's not good， 浪费好多电。Waste a lot of electricity. Yeah, OK。然后就这样，我让他自己换，因为他们是做装修的，他知道这。OK， 那就好了。这个盘子取下来，你看，它这样裂的，看到没有？这地方裂了，看，就是他们那个弄那个啥的时候，拧的时候一拧，把它给拧劈了，就是，一直成个漏。OK， 那个就给扔那儿了。